们一起来到神的面前来祷告。阿爸父啊，我们向你献上感恩，每一次的聚集都是主你给我们极大的恩典。若不是你的恩典，我们根本不晓得我们今天会是在哪里。阿爸父，孩子感谢你，让我们开始这样的一个事工。这是你所做的一件新事。我们在同一个时间对世界各地主你的百姓、你的儿女，甚至那些还不认识你的，同一个时间来对他们说话。这是主你所要做的工作。我们知道你的圣灵就在这里，你可以对我们每一个人来说话。亲爱的圣灵啊，也就是真理的灵，愿你大大的运行在我们当中，引导带领我们每一个人进入那一切的真理，光照我们里面的眼睛得以看见，耳朵可以听见，心里可以明白，以至于我们整个人都可以回转归到主你的面前。但是呢，一切拦阻人来听见你声音的，我们同心合意在这个地方，要奉耶稣基督圣名命令他都要离开这里，释放主你的百姓，让每一个人自由的可以来遇见你，看见你，知道你是又真又活的神。感谢赞美你，这样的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你最宝贵的圣名，阿们。弟兄姐妹，我们一开始的时候，我们一起来看诗篇，诗篇的第46篇。诗篇呢是大家呢非常熟悉的，那许多的时候我们就是这样子把它读过去，并没有花很多时间停下来好好的思考。今天呢要跟你分享的信息的主题跟诗篇46篇有最直接的一个关系。我们来看诗篇第46篇。诗篇的46篇从第一节这边告诉我们说呢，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所以地虽改变，山虽摇动到海心，其中的水虽砰砰翻腾，山虽因海涨而颤抖，我们也不害怕。有一道河，这河的分叉使神的城欢喜，这城就是至高者居住的圣所，神在其中，城必不动摇，到天一亮，神必帮助这城。我们先停在这个地方。一开始的时候呢，诗人就告诉我们说呢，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你知道我们在读神的话语呢，非常重要的是一开始你要找到那个事实 ，identify the facts， 有哪一些是圣经里面清楚告诉我们的事实，你把它找出来之后呢，那个就会成为我们的力量。所以圣经一开始就告诉我们说，谁是我们的避难所呢？神他自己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而且是什么呢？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这边讲随时的帮助呢，英文是说呢，是 present help， 就是现在是我们的帮助。我们中文是翻作随时的帮助，原来的英文看得比较清楚。它的意思是在患难里面呢，它就现在是我们的帮助。所以这边呢有一件事情呢，你一定要看清楚，就是它是我们的避难所。英文是说 refuge， 或者是可以翻作 shelter。它是我们的 refuge， 是我们的避难所，而且它是我们的力量。谁呢？是神另外安排一个地方吗？不是的，神他自己就是那个避难所，神他自己就是我们的力量，而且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愿这一段的话深深的进到你的里面，进到我们的里面，进到我们的灵魂的深处。神是你跟我的避难所，阿们。神是我们里面的力量，阿们。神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我们的困难是这个样子，我们常常把它读过去，并没有多加去思想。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为什么人需要有避难所呢？
为什么神要说他是我们的避难所呢？因为有难嘛，他是我们患难中随时的帮助。我们喜欢帮助，但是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我们现在需要帮助呢？因为有患难嘛 ，There is trouble。我们很多的时候呢，我们对成为一个基督徒呢有一些的误会。我们认为说，我们不会遇到困难，不会遇到挑战，不会遇到患难。其实这一些的字呢，都是我们不想要的。我们认为神他帮助我，所以我们不会遇到这一些的困难。但是最亲爱的弟兄姐妹朋友们，基督徒也好，不是基督徒也好，我们会遇到生命中会遇到暴风的，我们遇到困难的。第2节说，所以什么呢？地虽改变，山虽摇动到海心，其中的水虽砰砰翻腾，山虽因海涨而颤抖，我们也不害怕。各位，你有没有了解一件事情？地都改变了，山都摇动了。这个是很严重的。你知道有时候地震啊，尤其在台湾是非常多地震的。那地震大的时候，你真的感觉其实山都还没有走。我们最严重的是大概是20多年前的921大地震的时候，山都走动了。那是非常严重的一件事情。所以当圣经讲说我们会有患难的时候，那不是下一点小雨啊，哎呀，你屋顶漏了一点水，不是，那个是震撼，是严重到一个地步，你需要有避难所。我也需要有避难所。我们不喜欢这个概念，但是呢，各位，我不是来跟你讲你喜欢不喜欢的事情，圣经是这样写的。在这个疫情里面，许多人面对可能从来没有面对过这么困难的事情，有的是从去年就开始，那对于我们很多在台湾的，可能是在今年才开始。去年不容易，今年真的是艰难。在很多的城市，刚才我看到许多的城市，无论是在马来西亚、印尼，是不是我们有更多的人在？有一些是在印度的。其实，在世界很多的地方，正处在许多的不容易里面。那不容易对很多人来讲，各位每一个人他所遇到的情况是不一样的。这不是一件开玩笑的事情。你面对的有的是面对生死的问题。这前一阵子在台湾也是，许多人得到这个患了这个新冠病毒，得到这个病毒的，对年长的来讲，它的致命率8到9成啊，所以人们很惊慌啊。那时候台湾又没有什么疫苗，现在有疫苗，大家抢着去打，先让年长者打，就打了之后呢，许多人因为有副作用的关系，打了当天或隔天就当场走了。所以人家就开始害怕，我得的话，我可能呢死亡率很高。那为了预防这个，我去打针，可是我打了针，有可能我打了针，我现在就没有了。我不是要讲这个，我不是要来讲医学的事，我要讲的是人心里面那个挣扎嘛，那个恐惧跟害怕嘛。你怎么保证你都不会得着？有些人真的是防护的很好，不小心一走出去回来就得到了，怎么得到不晓得。所以有许多心里面恐惧跟害怕的，尤其是面对生死的。但有一些不是跟这个疫情有关的，有一些本来就是跟他的疾病。这一阵子大家好像只记得说只有这种病毒，其实许多人他本来就有疾病了，而且他有疾病的时候在医院，在这段时间是没有人可以去探望的，或者是非常的困难的。因为当牧师的原因呢，许多的资讯呢代祷事项会跑到我这边来，我就可以看得很清楚，有一些人真的是非常的艰难，是不容易的。我们在顺遂的时候来唱哈利路亚，赞美主，这个何等容易的事情。我们在没有遇到环境有大改变的时候，
你根本不晓得你里面所存的是什么。我们在顺遂的时候，什么话都可以讲得出来。是啊，我信靠主啊。但是当困难来的时候，当你面对这个难处的时候，这该怎么办呢？你怎么信下去呢？有些人呢，可能不是身体健康的问题，但是这个环境的困难，他的工作马上遇到难处，他的财务就摆在眼前，他不晓得该怎么办。我要放掉我经营多年的这个事业吗？那如果我放掉，接下来又好了怎么办呢？那我放掉后，我这些年来努力都泡汤了，都没有了。可是如果我不放掉，我继续经营再下去，我可能看不到未来，我看不到前面，我心里面焦虑、忧虑。许多人已经困难睡觉，这是很艰难的事情，这是一个挣扎。我们到底信心是怎么样子？不容易。那更多的人也要面对，在这个时候，因为有种种不同的压力而带来人与人之间，尤其是跟家人里面那些破碎、困难跟拉扯。其实我也有收到很多的来信，讲到夫妻之间的那个破碎跟困难，重点是他不晓得要怎么说才好。其实呢，在这一阵子以来呢，你比较多看到我是在台前，在这边分享跟讲道。那我不常分享我个人的事情，就是说我遇到的事情。可能你会觉得，牧师啊，你可以讲成这个样子，是因为呢，你一帆风顺，凡事顺遂，尽都顺利。各位，其实呢，事实呢，不是如此的。许多的时候，我遇到极大的一个困难呢，是没有办法讲的。各位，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常常你遇到困难，你可以跟教会讲，你可以跟传道人讲，但是你有没有想过？各位，我真的是为了有必要我才要分享我个人的一些的事情。其实我没有要任何的埋怨跟抱怨的意思。许多的时候，当一个传道人，像我自己遇到困难，其实很难分享出来的，很难跟人家讲的。你有问题，你要找传道人是很正常的，但是传道人遇到问题，他到底要找谁讲呢？这是许多在教会界，尤其是在教会里面做带领的，他所遇见的困难。所以我想要跟各位分享的意思是，其实我们不讲的原因呢，是因为我相信神可以帮助我，但是不代表我没有讲，我没有任何的一个困难。我想跟各位解释，就是当我遇见困难的时候，那种的困难，这跟诗篇里面在讲的那个常常那个难处，那个进来的那个困难，那个打击呢，其实是可以淹没一个人。我记得呢，我曾经在这边跟各位分享一个信息，叫做神是我们四维的盾牌。各位啊，那个对我来，我会讲那个信息的原因呢，不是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听的一个信息，这是很棒的一个主题，不，它是我亲身的一个经历。仇敌是要攻击你，他是要攻垮你的，所以他每一集的时候呢，他不是给你瘙痒，他是想把你给打倒的。所以呢，我常常面对的是，他直接仇敌一集来的时候呢，那个压力是非常大的。但是呢，神挡在我前面，他帮我挡住了。今天一个人拿着一个盾牌，今天有一个很用力，一拳打下去的时候呢，其实你可以听得到那个声音，还有那个震撼的。什么叫做四维盾牌呢？因为呢，常常仇敌要来攻击的时候呢，他不是从一个方向啊，他是从各个方向，前后左右四维来。但是呢，神都是成为我们的盾牌，他是我们的保护啊。
但是那个感觉就是那个强烈的震撼的就在你的前面。那个感觉像什么呢？在台湾我讲过的地震，除了地震还有台风啊。但是呢，现在的建筑物都是非常的安全，住在钢筋水泥里面。那个感觉就是什么？那个狂风暴雨在扫的时候，那种印象，各位你要了解，就是那个风有时候不知道多少级的在吹的时候，其实连那个建筑物是有感觉的，只是你在里面的。你看到那个风在扫，雨在刮的时候，风刮雨淋的时候，这样打下来的时候，是看得见的，是很强烈的，只是你是在里面而已。我觉得很多的时候呢，我觉得一个人呢，他遇到这些困难，他会觉得非常的沮丧、无力，甚至绝望。其中一个原因呢，是他觉得他非常的孤单呢，因为没有人可以说的，没有人可以讲的，不晓得该怎么办。其实我常有这样的感觉，但是你有没有了解一件事情？虽是如此，我仍要起来传讲神的话语。阿们。他说你非常的强壮，各位你要思考一件事情，今天我们所传讲的不是我的感觉，我的传讲也不是我的环境，在一切的困难里面，神的话是真实的。阿们。所以为什么我们需要知道说到底神的话是怎么说的，我们来信靠他。所以我传讲的是要告诉你一件事情，神是真实的，是我们可以信靠的。我更多的一个困难是，当我在帮助别人、帮人家祷告的时候，神都垂听。但是很多的时候呢，我遇到各式各样的困难，感觉要被淹没的时候，我大大的向主开口，主说要向他呼喊。在你为难的时候，我们大大的向主来呼喊了。主会常常跟我讲，我在这里。可是他并不马上解决我的问题。其他人问题，我跟他讲，帮他祷告，神即刻做了。但是许多我所遇到的困难，神只是告诉我在这里，但是他没有按照我要的方式呢，马上帮我解决。各位，信心是这个样子。如果每一件事情你都看得到，知道它会怎么演变的，你不需要信心了。许多时候在这些艰难里面，神要我就是依靠他，相信他。所以我需要常常就是在看不见、前面看不见的时候，各位，如果你所有的判断都是根据你的环境跟人家告诉你的消息来判断的时候，那真的很无望啊。可是你不要忘了，你跟我有神啊，我们是有神的。前面看不到路，神会告诉你的，你要去听他的话，他现在正在跟你讲什么。各位，没有人听过夸是什么，没有人想说你到底想干什么，你的资源在哪里，为什么你要做这个事情，有很多人在质疑的。连我自己其实要在第一次要直播3月15的时候，我记得那一天我第一次一开场的时候，我在欢迎大家的时候，其实我就落泪了。因为就在那个礼拜，真的是有各式各样的困难。各位，当我会讲困难，那就是真的很困难。我其实想说，我干嘛没有事找事做？这一定是我的幻想，不要做这个事情。想那么多干嘛？你自找麻烦嘛！你到底做这个有什么好处呢？只是单单的因为神说要做，就做了。
感谢主一路走过来，但是一路走过来呢，并不是没有遇到困难，困难仍旧是许多。但是呢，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阿们。想跟各位分享一首歌哈，这首歌呢叫做《暴风雨中之避难所》。其实我鼓励大家呢，常常有时候呢会唱诗歌，尤其把诗歌背下来的原因是，我们在很多困难的时候，只有当我们自己在面对神的时候，只剩下你跟他。有时候祷告都困难的时候，你要用唱的。那我非常喜欢老诗歌，现在我们很多的诗歌都是最新的、最流行的，但是有一些老诗歌呢，对我来讲呢，带给我极大的安慰。有一首诗歌叫做《暴风雨中之避难所》，我唱给你听。为什么唱给你听？因为我常常唱给我自己听。主是磐石，容我藏躲，暴风雨中之避难所。灾祸来临，我的稳妥，暴风雨中之避难所。副歌。主耶稣是磐石，我之避难所。如沙漠地有阴凉所，主耶稣是磐石，我之避难所。暴风雨中之避难所。日间遮阴，夜间保护，暴风雨中之避难所。无事可惊，无敌可怖，暴风雨中之避难所。主耶稣是磐石，我之避难所。如沙漠地有阴凉所，主耶稣是磐石，我之避难所。暴风雨中之避难所。狂风暴雨四面来袭，暴风雨中之避难所。我们绝不离开隐蔽，暴风雨中之避难所。主耶稣是磐石，我之避难所。如沙漠地有阴凉所，主耶稣是磐石，我之避难所。暴风雨中之避难所。主耶稣是磐石，我之避难所。如沙漠地有阴凉所，主耶稣是磐石，我之避难所。暴风雨中之避难所。暴风雨中之避难所。主耶稣他是我们的磐石，是我们的避难所，暴风雨中之避难所。为什么要唱？我要告诉我自己，各位，我许多的时候对你讲道的时候，我也在讲给我自己听啊。神是我们的避难所，就是主耶稣基督，他是我们的避难所，而且是暴风雨中之避难所。阿们。今天我们可以讲到，把神的福音传出去，不是因为我们比较厉害，是我们相信神的话是真的。阿们。他的话是真实的，他的话是安定在天的，他的话是不改变的。我的环境在暴风雨中，哈利路亚，他是我们的避难所。阿们。今天弟兄姐妹，你在困难的里面，
最害怕的一件事情是，你一失望的时候，你就离开了这个避难所。各位，我也想过，算了吧，神你在哪里？急难中向你呼求，你在哪里？你要相信我，如果那个时候在危难的时候，在越困难的时候，越看不见的时候，是你越需要紧紧抓住它的时候，那个时候不是放手的时候。我敢跟你保证，如果那个时候我一放手，我一定当下就被淹没了，马上被击倒。我今天绝对不会在这里的。我再讲一遍，我知道的，我了解的，但神的话语不会改变的。那你说为什么神帮了他，他没有帮助我们？各位，每一个人遇见的是不一样的，每一个人的挑战是不一样的。容许我这样讲，许多的时候，每一个人他的旅程，他可能从幼稚园到小学，到国中到高中，每一个人程度不一样。可能小学生一小步他就过关了，但是各位啊，我可能已经长到高中到大学的程度，你要去过一个小学的关，你看他怎么那么简单，对我来讲那么困难？因为我们不同。唯一相同的是，你人就要信靠他，你相信他讲的话是真的，或者不是真的。我再讲一遍，他的关键，一切的关键就是你不离开这个避难所。我想跟各位分享一段的经文，是在历代志上，是一个非常冷门的经文，但是这边呢有一个重要的信息要给你。在历代志上呢，第12章，我先给你一个背景。在历代志这边讲到大卫一切的困难，就是撒母耳用油膏了他，说你会成为以色列的君王的时候，神膏你成为君王之后，接下来他的困难不断。这个扫罗想尽办法追杀他，他不是装疯卖傻，就是藏在这个山洞里面。对我来讲，那根本不是人过的一个生活，是很长的一段的一个时间。后来他总算时候到了，要起来成为整个以色列，不只是犹大，整个以色列的君王。然后在历代志上呢，就讲到说呢，有许多人，22节说，那时候天天有人来帮助大卫，以致成了大军，如神的军一样。各位，那时候大卫起来的时候，有许多人从各地起来跟随他。然后呢，在后面的几节都讲到说呢，圣经里面特别记载有哪一些人起来跟随他，每一个支派有多少人来跟随他，都是大能的勇士。我想跟你讲一个这样的一个经文，是我读到的时候很稀奇的。第33节，他说西布伦支派呢，能上阵，用各样兵器打仗，行伍整齐，不生恶心的人有5万人。他讲每一个支派有多少人，前面讲说有哪一些的勇士，后面讲说哪一些的支派有多少人起来跟随大卫，而且都是大能的勇士。那这边讲到西布伦的支派的时候呢，他特别这样形容：上阵用各样兵器打仗，行伍整齐，不生恶心的有5万人。我今天想要跟你表达的一个东西叫做行伍整齐，那个英文叫做 keep rank。那个是什么概念呢？它的概念是这样：以前的人打仗的时候呢，我相信你可能都有听过，打仗的时候是要摆阵，所以要去征战。他就说呢，当你站在那个位置上面呢，你要能够 keep rank 的意思是什么呢？他的意思就是说呢，在打仗的时候呢，你不能乱了阵伍，甚至呢，你不能临阵脱逃就跑掉了。
You gotta be able to keep rank， 守在那个地方。你知道在打仗的时候呢，可能是非常的剧烈的时候，无论仇敌再怎么攻击你，你因为你的队伍是在这里，你一定要守住它，你要守住这个队伍，你不能 break rank， 要 keep rank。中文比较难讲，它只是行伍整齐。同样的，你再往后面看第38节，他这边就列出来，他说以上都是能守行伍的战士，他们都诚心来到希伯伦，要立大卫做以色列的王。以色列其余的人也都一心要立大卫做王。这边讲，他就列出所有的人，这一些的战士都是可以什么样子呢？守住阵线的 ，keep rank。各位，我跟你讲一个重要的观念许多人在困难的时候觉得非常的孤单，甚至看不见神。其中的一个原因就是，我们都认为我们只有自己一个人。神你在哪里？我只有自己一个人。我们觉得暴风雨来都是我在挡，仇敌来是我一个人在面对。你到底是在哪里？看不见。各位，很多的时候呢，我们觉得自己像是孤儿一样，原因是呢，你一直用自己的力量去打、去挡、去持守着，这个你再有力量都不会成。他这边我为什么这边特别要讲呢？就是说什么呢？他说他这个行伍整齐，就是说呢，他在这个队伍里面整齐，就是 You cannot be alone， 你不能一个人，你是在一个军队里面的其中一个的，所以当你这边被打的时候，你守住的时候，其他人会过来帮助你的。他的重点就是你不能只有一个，你自己怎么去打仗呢？所以我是在这个行伍里面，我是在整个的队伍里面守住的，守住它 ，keep rank，do not break rank， 不要脱离队伍。再看一节经文，是在诗篇的78篇第9节到第11节。可能你在读圣经，你没有这样子去看。当我看见的时候，我把它串联在一起，我觉得真的是给我很大的启发。在诗篇78篇第9到第11节，一起来看第9节：以法莲的子孙带着兵器，拿着弓，临阵之日转身退后。他们不遵守上帝的约，不肯照他的律法行，又忘记他所行的和他显给他们奇妙的作为。你知道以法莲这边诗篇在讲，就是说呢，在记载的时候，他们说以法莲的子孙是带着兵器，拿着弓要去打仗的，结果临阵之日转身退后。各位 ，whatever you do， 你做什么都不要在打仗的时候，在最艰难的时候转身往后逃啊！都不要退后。我这些日子学到最多的就是什么呢？你越想退后的时候，你越要勇敢的往前站 ，stand， 站着。我用一个比喻给你听有些人心里面焦急、害怕，其实他之前呢非常的人很稳妥，是因为呢他自己有一些的能力，有一些的把握。那这个很难形容，我就用钱来跟你形容，因为大家对钱呢比较敏感。可能你遇到困难的时候，你本来有80%，因为你的财力呢还有80%可以面对这些压力。当它减到50%、30%，甚至20%的时候，你一路就知道说你越来越没有，你越来越少了。一个做老板的，一个做负责人的，或者是一家之主的，你是供应者，你看到你的存款越来越没有的时候，神啊，介入啊，帮助我！你帮助了他，你一定可以帮助我，快一点帮助我！
掉到10%。但有些人呢，等不到神的一个介入，他会生气的。神，你到底这是在干什么？我呼求你，你在做什么呢？亲爱的弟兄姐妹，亲爱的朋友们，容许我这样子跟你讲好不好？你有10%，甚至有5%，甚至有3%，你还是有。不要怕，我只剩10%，我不怕。牧师，你疯了吗？我接下来讲的，你真的不会喜欢听的。我依靠主的经验，常常都是0。当我0的时候，什么都没有的时候，你认为我在乱讲吗？我就告诉你，你到底依靠的是你所拥有的这些 reserve， 这些的存款，这些带给你信心、带给你安全感的，或者是只有单单的依靠神。我可不可以跟你解释不止一次？我多次常常它就是0，我只剩下你。如果你不回应，就没了。但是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你到底是信还是不信？如果我到0，我只能依靠你。各位 ，rise up in your faith, in your spirit， 从你灵里面起来，相信他。他要么是真的，要么不是。你不要在最为难的时候，你3心2意 ，you break rank， 你退缩了，你跑掉了，临阵退后，你一定会被追杀的。我告诉各位，我的关键，今天把秘诀都告诉你，全部没了，只剩下他了。仇敌人就四面来围攻的时候，听我讲啊 ，rise up in the spirit， 信靠他，相信他，不要放弃，不要放弃，坚持。我交给你们，我的一切都是你的。你不帮助我，没有人可以帮助我的，单单信靠你。但是呢，我虽然感觉孤单，其实我是有伙伴在帮我祷告的。我上面也有监督，知道我的情况，他们也是帮我守望，在祷告的。重点是，虽然你感觉孤单，但是你不是孤单的，你一定要在队伍的里面守住 ，keep rank。你有队伍吗？你有伙伴吗？这是为什么我们一直鼓励你一定要加入小组，还有 RPG， 你一定要起来祷告。为什么呢？你没有办法一个人，我们是在战争里面的。我相信许多人知道我在讲什么，那是急切到一个地步。各位啊，我们安排小组、安排 RPG， 并不是因为这好像不错的安排。我们这样安排是因为它是必须的， It's a necessity， 你可以明白吗？ Necessity 是必须的，没有的话是不行。我们再把刚才一开始的诗篇把它看完，我们还没有机会把它读完。诗篇第46篇第6节，我们来看下去。46篇第6节，外邦喧嚷，列国动摇，神发声，地便融化。万军之耶和华与我们同在，雅各的神是我们的避难所。阿们。这个就是找到 facts。雅各的神是我们的避难所，万军之耶和华是与我们同在的。你怎么知道主与你同在呢？神借着他儿子耶稣基督，今天与我们同在。而且他一直在我们里面，从来都没有离开我们，所以拒绝那个孤儿的声音。神你在哪里？他一直都没有离开过我们，在我们里面。再讲一遍，雅各的神是我们的避难所。It's a fact。人需要有避难所，
是因为有暴风雨，是因为有患难，我们需要藏身在里面。在避难所的概念就是外面怎么样子的糟糕，我就是不离开这个避难所，我想尽办法留在避难所。你仇敌再怎么样子，只要我不动，留在这个地方站立得住，站好。外面再怎么可怕，再怎么摇动，我是稳妥的。阿们。再来第8节，你们来看耶和华的作为，看他使地怎样荒凉。他止息刀兵，直到地极；他折弓断枪，把战车焚烧在火中。第10节，你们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我必在外邦中被尊崇，在遍地上也被尊崇。11节，万军之耶和华与我们同在，雅各的神是我们的避难所。在短短的一个诗篇里面，他至少讲了3次雅各的神是我们的避难所。这一节呢，有一段的经文呢，第10节呢，讲得很棒，很多人都引用，甚至有歌。你们要休息，要知道我是神。但是你知道那个意思是什么吗？我觉得很困难明白这个意思。我以前讲过哈，以前在不同的场合讲过这个例子，但是我再讲一遍，它可以帮助你可以明白。你知道，我们也读到有一个见证，有一个故事是这样子：以前一群的年轻人，他们到溪边去游泳。那其实大家不是游泳，去玩水。其中有一个年轻人呢，突然溺水，就在那边大声呼求救命。所以大家很紧张，因为在以前的时候，不是每个人都会游泳，所以在溺水的时候，所以在旁边岸边的大家就问说，谁可以救这位弟兄？谁可以去救他？其中有一个人说，我会游泳。那也是一个弟兄，他说你赶快去救他。他说好，我去救他。结果呢，他就慢慢的在脱衣服，然后在旁边在暖身。大家非常急啊，说你赶快啊！他快溺毙了，从在叫救命到后已经没有声音，几乎就是要灭顶了。结果那年轻人呢，拖了一阵子呢，在岸边的看到那个溺水的最后快要沉下去的时候，就赶快跳进去，一把他拉到岸边，把他救出来了。那救活了这个溺水的年轻人。虽然救了他，但是很多人对这个救的人呢，下去救的人非常不谅解。你一开始就可以救他，你早一点下去，他不是少一点吃苦吗？你为什么等到最后他都已经快不行了才去救他？那年轻人就讲说，你可能不明白，当一个人在溺水的时候，他会拼命死命的在那边挣扎，任何他可以抓的，因为恐惧害怕，他都想办法去抓。如果我太早下去的话，我不只救不了他，一被他抓到的话，我跟他一起都会溺毙。所以我只好等到他呢，最后已经没有力量，没有办法挣扎的时候，我可以一瞬间就把他救出来。各位啊，这虽然不是一个完美的一个比喻，但是呢，它非常可以形容我们的状况。因为恐惧害怕，一直叫，一直救命啊，到处乱抓的时候，我们一直想办法用我自己的方式，这样子拳打脚踢的，很多时候鬼吼鬼叫的，没有人可以救得了你。什么时候你愿意相信他？他在。奉主耶稣的名告诉你，神他在，他一而再再而三说，我与你同在，我在，不要怕，我在。所以你可以收回来，安静 ，be still， 或者是安息，就是停下你一切的挣扎，相信他。其实这个福音就是要告诉我们，神透过主耶稣已经为我们预备了救恩，预备了一切的拯救。他是救主，耶稣基督是救主。
他是患难时、暴风雨中之避难所。主耶稣他是磐石，是我们的避难所。他已经预备了一切的救恩，他不需要我去努力，他来拯救我们。All you need to do, stop, rest， 不要跑，不要退后，站好 ，stand still， 相信他，他与我们同在，他是我们的避难所，他是我们的拯救。阿们。这个好消息是，他已经拯救了我们。你到底相信不相信？亲爱的弟兄姐妹，亲爱的朋友们，我再讲一遍，它在于你相不相信神所说的话。朋友们，如果你今天第一次听到这样的一个信息，我想要告诉你，这个拯救不是为基督徒预备而已，是为所有人的。你在一个困难的环境里，你真的是无依无靠，你不晓得该怎么办，你要不要来试试看，让这一位神成为你的避难所，成为你的依靠，成为你的力量，而且他会让你知道他是与你同在的那一位主，他从来都没有离开你。我特别要对很多的弟兄姐妹，你正在风暴之中的，在暴风雨之中，在患难里，你一定要知道神是你现在的帮助。他说你随时的帮助，也就是现在的帮助。可能你已经脱阵，可能你都已经退后了，我邀请你今天回到他的面前，好吗？阿们。然后我对你所有要回来的，我要告诉你，你一定要加入在小组里面，加入在 RPG。RPG 是什么呢？是我们祷告啊，是复兴祷告小组，3个人一起的祷告。再讲一遍，我们基督徒不适合落单，不适合在暴风雨的时候，在危难的时候退后，你会被淹没的。在暴风雨中的时候，我们更要往前站好，抓住这一位神。You are not alone。只要你不逃走 ，You are not alone。你不是孤单的。所以我再一次呼召，该回来的，你这时候要回来。我相信你今天听到这个信息，不是一件偶然的事情，好吧？我要带你祷告。天父，感谢你，你说你是我们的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更是我们随时的帮助。这时候我们邀请这位救主耶稣基督进到我的生命里，成为我的救主，成为我的主。我也把我的生命交在主你的手中。谢谢你在十字架上赦免我的罪，给我新的生命，让我人生可以有一个全新的开始。谢谢你爱我，垂听我的祷告，奉主耶稣的名，阿们。阿爸父啊，为了现在许多在危难中你的儿女，你都知道他们惊恐，他们害怕，他们失望，甚至他们觉得非常的无助，甚至到绝望的一个程度。主啊，我相信今天这个信息是对所有的弟兄姐妹来说的，这绝对不是一件偶然的事情。主，你帮助他们愿意休息，或者是站好在你面前，知道你是神，让他们经历你是又真又活的神。因为主，当我们不再用自己的方式挣扎的时候，你用你的方式来拯救我们，而且你让我们知道你是神，而且你让列邦大家都知道你也是神。因为我认识你是神之后，所有的人会因为我所说所做的，也知道你就是神。安慰我们，主，你帮助我们，在上阵打仗的时候不要临阵脱逃。虽然不容易，因为你与我们同在，你让我们可以站好在我们的位置上面。主，你是我们的力量，我们需要力量，我们需要帮助。阿爸父啊，这个时候成为我亲爱的弟兄姐妹们的帮助，就在这个时刻，谢谢你，谢谢你，这时候与我们同在，垂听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阿们。